叫警察。太衰啦，会长你甲我挂花啊，耽误一分钟，我恁加拍一分钟。安尼好久没有见面了哦，先问大家好了。因为林会长邀请我来哦，所以我有人邀请我就必来哦。你们刚好你们协会，我们协会不是你们协会，我们协会，我们协会成立到现在我第一次来，因为林会长很热心，他邀请我，所以在这段时间，有的人有体会的，有体会的，有战力的，我今天以战力为主，不了解的、疑惑的、有关这方面问题的，就是这个本体问题的，你尽管提出来，或经典上可以互相探讨研究。我不是要当老师教导，不是互相探讨研究，能守得住本体哦，你到现在才不会脱落，因为本体从出生到现在都在你的生活起居间，它无意中流露出来。因为在人的一生中啊，都是向外寻找、向外寻求，忽视了本体，所以佛教才称为无明，就被你向外求的那一种的心境所掩盖了，所以他一直没有显化。一旦显化，你就不了解。他显化透过种种现象，这个现象，然后怎么看到什么、听到什么或闻到什么，但是你百思不解，这些对你都产生疑惑，会产生很多不认知的现象，就产生很多灵异现象。那些东西自己想出来，其实都本体现象，甚至有的人到现在能看到自己的分身。有几个和我喝茶的都有给他带动，看我 DVD 的他自己的显化，显化出来的是你不了解，用你的意识解释往往造成错误。视线现象的目的啊，就是要显化你的自信，这个自身啊能成实相，实相就是你的分身，这最终的目的。整个大藏经告别要找自身实相，自己要会看到你自己主心。那观无量寿经第十四观，看家己哪成咧照镜安尼，必定当生极乐世界。会记这家伙，这个极乐世界，不是讲哦很乱，什么极乐世界？当下本体有显化，就是极乐世界。会当遍历所希望的世界，叫做极乐世界。金刚经一句话，所谓世界，即非世界，是名世界。所谓世界是一个假设名词，甲你迄落尔。那无量寿经讲的，人天本无差别，极乐世界人天本无差别。我们说哦，在天上在一些些乱，啊，然后你躲会掉，你会来，色受会来，按你的本体显化的有这个功能。这种有极乐世界会实体的，因为你表达一空性。那么因所谓世界，即非世界，是名世界，表示以空性的，空性就是各大因缘和合的。以假设这个名词，应那个时代需要空。孔雀啊，讲八宝池啊，讲什么酒啊，迄种假设名词。这叫我的意思，叫你莫执着于这相，执着于这什么世界，这啥？找你的本体，头啊以不坚，以这叫我的教化为准。到最后，你本体显化了，就荒掉佛法。所谓佛法，就不是佛法了。这个时候，佛法成为空性了，就找你的本体流落现象。你本体变你的样子出来带动你的话，那个生命的提升，对你人生观悲观绝望颓废的人啊，会产生生命的振奋振醒，你会活得觉得很有意义，而且你会变极乐世界就在你客厅，就在你眼前，看到不好的，遇到困难遇难的，遇苦的哦，饥饿的，可以变出来，因为释迦已经开始出来，在你的本体自信里面还有无量非常无量广大的这种让你享有的自作用境界，这个境界是真的，不是假的。你的功真的就是永恒，居于无的。假设你饥饿，变一碗意大利面，一碗意大利面吃完不用洗碟子，不用水，不用什么，十年以后再变出来一样极乐世界。冰箱界那时候的镜头，你现在有就像变出来一样有，它永远不会灭的，叫做真的。你的功真的假的，不是咱在讲的真的假的，经典来讲真的。就比如讲，自性，你的本体有三无性，啥叫三无性？三自性，三无性就讲无相、无生、无真。所以无真就是讲离开本体所变现的一切拢不是真的，但本体才是真的。自性用就要真的，按什么解释？啊，这都真的啊，花都真的，世界都真的。那好像你人也是真的啊，真的是有你啊，有家电器啊，有慈恩啊，都有啊。
但是你这是地水风四大恶，迄个有一天你没有了啦，有一天一百岁没有了，你在哪里？你这个人在哪里？所以也按改动，这 gay 就是不能长久了，不是讲明明都你有些天性，那 gay 就讲你不能长久到一百岁。好啦，正好你活一百诶，105岁呢？对啦，105岁，106呢？有一天总是要回归这个时空，你得爱甲本体所跟显化。本体即系真，本体也真的永永恒、永久存在的。这理论大家拢比我较知影，我是甲你重复一下，再讲一下。无真，就是讲离开伊表达现象，拢唔是真的，伊永恒不变的。比如讲，你看一杯意大利面，看一杯咖啡，永远都是一杯，伊会当显出来。哎呀，无声无相，所谓相哦，这个相就是有啦吼，有的种一切因缘和合的成相。比如讲会变的分身，会变白啊，变啥，就是有这个人，有这个分身，有这个极乐世界，看迄个相，因缘和合，你的本体的体现，甲诶，甲用出来，因缘和合而成的，像这个花。有农夫，有树，有水，有阳光，产生这些花，有人捧来遮藏嘞，各种因缘咯。像大家进伫遮，有兴趣的，无脱落的，有这个时代安尼哦，这个团体啊，到尾各有因缘好，有这个因缘，有这个故事，这好，有一天就会散，等一下就散，100年以后就没有了。不经得起时间考验，有一天也是会消失。所以离开本体自信以外，宇宙一切现象啊，都是假的意思的，讲不能长久啊。不能长久存在，所以求真的，求真的就是找本体，因为本体含虚空同在，伊整整整无动，所以不但无相无真，也是无生，无生啊！伊生作这物件，伊虽然无生，伊也毋是啥人甲生出来，伊自古拥有自由的，伊没靠因缘和合，会当自立存在，不假因缘而能独立存在，叫做。无声，虽然它无声无声，就嘻嘻拢无会种石头啊，但是它能生万象，生万有。虽然伊无相，但是它能万象俱明。你个变一个讲啊，伊袂当执着讲一直无无，即马爱个讲有啊。你看这空有空有的直接意思，你爱个执着伊，但是它能够生万物，它能够吼、永恒，能够产生很多真实出来，人一生去探讨的。像很多话题啊，到尾啊。看人生这个空的时，看嘛有一个离开世间，到遐要求道，要去出家，要去做和尚、做尼姑。为什么？比丘尼啊，嘛讲和尚、尼姑，但系讲无咧嘛。到尾就是要找本体。有些释迦牟尼放弃王位，放弃母子，要找本体，坐在那菩提树下，体悟到宇宙人生的真相。这样叫做宇宙人生真相，那就是无常啊。宇宙的时空无常，就空间来讲，四大拢空性。四大皆空，地水火风化空，人空的五蕴皆空。做做想行是这样空。你想的讲，反正今天喜欢，明天再喜欢，想想几不好，你有成就啥，拢成。我那不能长存，袂当106岁。我们假设不要100岁，105岁好了啦，好像106岁的没有，很少啦，也是空。这样五蕴，做做想行是这样，包括你的肉身跟思想一切，拢袂当长存。这家伙一定体悟到无常，生就是苦。你买单反对讲，可是我活得很快乐啊！所以你快乐嘛是3点钟尔，做平安做家庭，天伦之乐也是要分开，就是苦悲欢离合。因为欢幸福阿表就是离开，离开就是苦，别离苦。所以归根总结，人生苦空无我，宇宙人生的真相就是。无常，无常要找用的，教你找自性，教你找本体，于是产生缘起法。到尾，伊就发现自性内底有法身常住。你看，伊坐伫菩提树下，透过华严经表达无量的无尽法界缘起。你看华严经广大，莲花藏世界、什么世界，或讲啊20重、几重，每一种都有佛，哪一个佛？万万佛，一大堆佛。伊坐伫菩提树下尔嘞。坐在那里可以同时相应到很多外在佛，无数无数的佛，你看到人飞去，一即一切嘛，海印三昧啊，伊坐伫遐会当展现同时即现。就像真，比如咱普通人，我嘛当坐啊，各地人看到我的分身啊，大陆我无去嘛有分身啊，新竹嘛有分身啊，高雄嘛，大家嘛有分身，就是同时即现，伊咧表达，唔是咧讲哇世界偌灵啊，哦广大唔是。这条透过华严经表达也自信，
确实只有出现，所以展现这种无量无边广大的法界缘起啊，它产生广大的世界出来，合力了解来衬托出主显的广大心量的广大，所以这个我发现就是自证自己的自信，让后世人了解哦，你的主显啊，你呐，你终于自证出来啊，你的找你的本体啊，主显的是本体啊，自信无声。无相无真，但是也能变化哦。这个生这种世界，虽然世界拢假，但也能生出这世界，包括极乐世界、下面世界，也拢生会出来。给你讲个极乐世界，迄是名，叫做极乐世界，是好名，叫做极乐世界。我开始咱家嘛，当好这极乐世界，自名极乐世界，其实这不是极乐世界，但是迄个感觉哦，八宝之下，你感觉心灵。换句话说，讲什么世界，什么世界，透过你心灵呐、啊，表达出那种意境出来。它能产生万有，无相成有相，非相非有相，非相非有，非无非有，那个境界出来，出来了，你会发现你的本体了，对万法唯心，你的体会出来，展现出来了。无意中你十年来接触到这个会、这个团体，接触到本体观念，过去我向我靠拜佛也无应用，到尾要现出来，产生很多的法相出来，成为诸法实相。以圆起来，安怎圆起来？所谓圆起话，就是释迦不教的中心思想圆起。但圆起还佫无够开，圆起敢那相尔，圆起不能起作用，要法性起，一个性起。圆起是法性圆起的，但法性分两条线，一条有作用的，因为体相；一条无作用，无作用敢那显相，一条显用。自性直接出来才有用，比如讲。一粒瘤，看到实相一个针嘛，针灸会堵了，会疼，能好去，真正会好去，真正会疼。实相迄针嘛，别人看无，你讲空性含你的身体相应，若堵了袂好去，感冒袂好去，病袂好去，安就是无含你的身相应。伊的空性会当透过你的肉体接触到，对，以空与身相应，真你看有相，含你的心相应。那无作用的，含你的身没相应，有感冒啦、癌啦，啥会好去？迄就是含身相应，空与身相应，自信起的才能产生作用。如果只是缘起，产生相而已，哦，看哦，分身带你去哪里哦？到一个很广大的世界哦，做这样的站立哦，我看到啥，这样做水做水做水哦，拢讲做水都是在真善美，拢对发现出来，发现属于本体的。伊缘起的方向就分两种出来，有的人癌症好去，有的人心想事成，有的吼，像你阵浓缩变成哪行的事，你变意大利面，变牛排，变啥，会当吃好，拢自信起的，六行的拢属于自信的，会当变去啊。所以缘起甲性起产生这种种的法界内容啊，伊内底就包括有为法、无为法、非有为法、非无为法，几啊种法拢伫内底。对，你要做咩？你去探讨啊！你重点了到，把六项甲做好，就产生不可思议的人生出来。不但了解宇宙人生的真相，而且能超越时空而进入永恒主题的家，就达到不教的目的，了脱苦恼，了脱生死。不是讲到了这，针对这主题，甲产生的爱克里本体的功能产生作用出来。你平常的站立体会，这不是修，不免修，本体不免修。我讲的大乘佛法，伊是针对本体的，本体本来具足，它不用修，它靠它流露，一直流露。过去部派佛教、小乘佛教，我爱修哦，修修修你的苦恼，修你到四禅八定，爱从下往上修，那这么可以流露出来，然后敢转移啊，以流露出来发现的，但敢的第八意识啊。阿赖是敢转拐，刻意的转移，刻意转。阿赖对形下修起来，他妈苦恼爱修改，爱念阿弥陀，爱念爱种种爱种种，爱种种好啊，足艰苦的苦修啊。那是要转你的五官意识，第七意识了。但你转未拐，爱靠法性来转。你始终在本体里，叫伊法性起作用，转移能转你的第八意识层次，你可以转过来，你才能看得到，直接用转的。阿你阿公家求不求啥？求啥？求啥？用声音在那么念阿弥陀呢，在念念念念经。好啊，照释迦牟尼金刚经，释迦牟尼亲自讲的。人呐、啊，若以色见我，以音声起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见如来。释迦牟尼为着听，给你破啊。但人伊无照伊意思安做，嘛是不教。伊叫你
爱用化身，爱见化身，忙用释迦牟尼的形象，见他的什么三十二相，什么什么，所谓三十二相，即为三十二相，是名三十二相，拢是跩意思。后壁直接甲你浓缩六项出来，你享受到自受用哦。那下面你拢享受得到，有一种华乐，华乐是十波罗蜜的第十波罗蜜，叫做智波罗蜜。十波罗蜜最后一个波罗蜜讲过，智慧的智，智波罗蜜在当自受用享受一个法业呢，要称为华乐呢。华乐讲哇，足好个哦。但你想，哎，米脑下面好食，米好食就好食，但伊余韵犹存，直直保存。迄属于华乐，唔是咱行间咧食讲哦，已经餐厅。意大利面做好食，我碗互你食，你都袂爱食怪啊，吃腻了。哦，你爱伊个面腻，伊个滑乐，一种享受滑乐，不限制于意大利面啊，种种啊，因为迄规一万行个，你享受袂了。哎，内底真正的滑乐呢？嘿，尝尽偶乐与乐呢？还属于大乐，大乐的永恒不断的乐，无限的乐，唔是咱行间七情六欲的乐啊，乐迄损害身心，迄种尝尽偶乐乐不会损害。这个有开示出来，我阁引用迄有诶无听到诶，关如上所经讲诶，为滴师傅讲，你甲我开，互我看极乐世界以后诶众生无识交变乱。伊讲以后众生鸟有看到菩提树，有菩提果，能看得到、闻得到、吃得到、尝得到的、品尝得到，得五相的，得无生华忍。无生华忍之前就是爱要分心以前啊，你若得无生华忍，达到很多功法，无生不生。不生就是要产万象啊，不生就是进入真空，要进入究竟空、毕竟空的，要产生真空妙有，所以无生的要进入分心开始啊，无生华人的一切拢安定稳定了，而且不生的，人家叫什么人排斥以后，还拢无作用，已经达到八风不动啊，无生华人，看了极乐世界的无生华人，表示韦迪世人看到啊，一要众生无生在后边啦，所以过来一要众生用观想法。各位，你观想第一落日，唔才迄个十六观产生，观到第十四观，来观你自身，观你家己，啊，来咱看到家己，你就咱看到阿弥陀佛，看到释迦，就等于看到一切哦，看到观世音，等于看到一切哦。你来咱看到家己啦，就等于咱看到一切哦。啊，你就必定当生极乐世界，规个上品上身阿弥陀佛拢来给接，也是方便说啦。最主要阿弥陀佛叫你自见其身，如指明镜，好像照镜子一样。然后回归《华严经》上重点的十地品啊，二十六章之六有一句话：你变你家己的分身，就会当变活身；以自身示现活身，以活身再变换这自身，变换来变个结果十地品有下的八地以上的当变无生华人以后就能这样，能变来变去，变来变去。不是啊，即摆社会就讲会分身的歹人，袂啊，赞你啊，哎，赞你，好来。感恩本尊，跟本尊报告一下，我是马玉龙，我目前在台积电工作。刚本尊开始说，分心是歹人，其实事实上我最……我无讲分心是歹人啦、啊。哦，在广告讲咱分心是歹人，最近我的公司有本来想要说要申请一个社团哦，就是分身研究社，所以我跟我同事在介绍讲那个本尊的道理，他们听完之后去我给他带动，有的就马上看到了哈、哦。那他们听完之后觉得本尊的法不是他们想象的这样，哦，那他们了解之后，本尊法这么好，甚至有的人听到说，哎，他怎么样说可以把这个东西分享给大家？所以现在应该是说大家不了解本尊的法，就像感本尊，那有个同事他那个我们老板叫我帮他带动，结果他可以看得到那个热水的水可以变果汁，然后瓶子里面空空的喝下去也有，然后有令他关节痛哦，然后那个。本身开始那个针灸给他演练，他一针就会痛，甚至有个同修跟他带动一下有海，结果海就重叠推开了。所以本尊的法是非常非常非常广大的，那只是现在社会不了解而已。报告完毕，感恩本尊。我自从认识马玉龙啊，第一次知道他会讲话，因为平常一直是跳岛啊，就是你带动你家己嘛有五行啊。你也含我啉茶，啉解一解哦，带动，唔是讲本尊的话，你本体的话，这话唔是我的，每一个人有本体，每一个人有话，这带动哦，有的人无一人两人，无五人，家己无，有阵带动别人有，安那，有咧在听，已经说出来，但是伊为了那家己无，就是家己的五官意识心、优越感啊，还是执着啦、分别动掉咧，
但你的本体是所有的，其实人带动的是流露出来，你流露到你不知道，伊的形而无痕啊，本体的流露什么轨迹啊，你寻找不到它的痕迹，所以你带动，哎、欸、啊，我哪会，啊哎、欸，你家己说，已经有诶未以后，啊你无诶人怎么以后，哎呀，我哪会有啊？一定本体的色受功能，你本身也发生，也当起作用出来，所以你讲带动引起你的兴趣出来，你的空性带动嘴，会讲身相应。空性与心相应，心产生空性了，五蕴皆空嘛，心也空，身也空，拢含这空直接相应，所以伊个骨头生有当来好好，唔是本尊的道，唔是迄个本体的道啦。第一遍听你只无跳到了，无跳到了。感本尊应该吼、哦，全世界的人吼、哦，应该实在是太好，因为他们实在无了解。当你先了解你家己的本体就好，咱人唔免讲真容宛入，忙要真起人相信，真起人啥？老祖讲的真容宛入，你真起人家，你相信你反而烧烧到五路。你真都无够的程度，唔当一步不高，跨步不远，一步得用跳芭蕾舞的姿势来，袂悬，得徛袂久，得在那边得个升，得个落来，跨步不远，蛙跳啊，还是三步做两步行，用跳也袂要紧。咱真都行到这，得顺势行到这。十年前哪会无六项，真有六项，伊跟主人就行，顺势而行呐、啊。所以主题就实际来说，达到这个境界，无我的境界是从也好，入也好，有人信也好，无信啊，拢受伤，叫做不二。有人讲啊，人无信哦，你就很冷哦，啊，正人穷困的时候啊，就改变其志；富有的时候都乐而忘形，安都拢未行中道。像你这个地藏哦，咱社会看不起人，还是创啥呢？咱上惊家己看不起家己，别人看不起人，不要紧，对吧？一般人是自卑，别人也无看不起，伊他妈自卑成家己看家己不起，家己先自杀。别人看不起，无啥物可悲啦。看不起是伊个代志，和你也无相关啊。你看得起自己的本体，你爱看重自己的本体。你啊，做做要求人相信，求人哦，你咧得做好啥啥，你也遭到很大的侮辱。我先甲你讲，时间啊，自然足侪人啦，任何人排斥打掉拢袂着对啦。嗯，时间到吼，有哪直直都依法不依人啦、啊。你讲我无伫这个世间，这法这个会啊，直直都，确实用打掉啊，搁改名袂要紧。所以本体这永恒常住的法性，以这个为道，不是以人。人家以我人啊，我人者有时嘛离开世间，嘛会百会啊。所以你。忙稍微急不求之，人家相信。有滴啊，你等下急不求之，拢无作用。有滴啊，你也无咧在乎人相信，忽然间做一人相信你。所以做参考啦哈。第一遍听你讲话啦，第一遍啦。好来来来，吴老清，感恩本尊。哎，我好几年没有见到本尊了。好好，我是。这次是个美好的姻缘，因为在新竹啊。我与这个陈清苑同修啊，一直有联系，我们一直相处得很好，就二十几年。那个在去年十二月中旬的时候，他告诉我，他说，新竹一个分身道馆成立了，我就去了。这几年来啊，我个人是单独的，说独树不成林，我自己一个人在闷闷的在修，虽然没有见到本尊啊。但是每天我还是跟本尊有联系的，这是我的心中是这样想。第二点呢，就是西会这个现在这个西会道馆呢，送过我这个维摩诘经，早期我读过好几次啊，好几遍，但是不知所云。这次回去以后啊，这一个礼拜，我就根据本尊所勾示的、牵注的，按照那个顺序，我就读了一遍，甚至两遍，读了以后啊，我突然灵光一闪，我就有一个认知，就是本尊这个维摩诘境界，好多位同修总能够亲自体验到得到，不要妄自菲薄。为什么本尊要把维摩境界带给大家，让大家认知甚至去体验？我想这是几千年前的维摩诘境界景象，现在又重新。所以大家很幸运，很有福气。第二点呢，我是用这个眼睛来看，维摩诘境界不是现在才有，本尊在
台北滨江尖的时候已经就有了。那么今天那位年老的比丘慈恩和尚来不来我不晓得，因为维摩境界那个时候释迦牟尼佛让他的弟子去看病的时候，你看多少人，好多的菩萨阿罗汉毗智佛声闻缘觉，包括四大天王等等等等，最后还来的相继如来佛的弟子们有两三万人到维摩诘这个来听他讲道，这是一个景象。所以我们现在所有的人能够体验到维摩境界的时候，这就是本尊放光照明。因为我们大家都是早期就是我们忘记了自己到这个世界上来啊，是各态之谜，不知道自己的来历，说本尊放光照明让我们知道我们自己的来历，认识自己，这是我就感觉的是非常好的事情啊。所以我心里很激动啊，我说我特别讲学跟大家分享。第二点呢，就是在新竹我们第一次的元一号道馆成立的时候啊，一位女的同修讲几句话我很有所感呐。她说本尊讲的话很多，但是你只要记得一句两句就跟你受用不尽了。我说我深有同感，所以我就讲一点呢跟各位做分享。十年前呢本尊曾经讲过这道性如水，我因为这个水这个字啊，我在脑筋不知道盘旋了多少遍，这个水的意义，我看读那个老子道德经上也有讲的水，本身这个水我就想到水的意思就是让我们谦卑，因为水是向下走的，让我们谦卑，水还有超越，水还有不让我们执着固执。你比方说我们做这件事情，假定说碰到这个逆境的时候走不通了，那么我们应该就是改变方向调整方向，那过不去的时候我们可以超越，所以思想超越，所以这个水这个字啊给我是在人生当中受用不尽，这是真的是这样。所以我特别回应那位女的同修啊，她这句话讲啊引起我的这个所谓灵感。好久没有进本尊，很高兴啊，谢谢，我全家都总算皈依了，谢谢谢谢谢谢。吴老对维摩诘经也稍有体会，甚至体会更深也说不定。维摩诘啊，以病以这个肉身来示法，他说当乐法身，因为他知道我们这个肉身不会长久存在，如泡沫梦幻泡影，所以他以病来示这个法，他的法就是这个法身，他要表达法身永恒常在。事实上民国78年在照相的时候我就演维摩诘境界了啦，可是我不知道他是维摩诘经，因为在演那些照相的时候我还没有看过佛经啊，我是直接从小就流露出来，也不知道那些什么经，就是看到三高什么就能移进来，现在六相的人听得进去了啦。如果在座我们还没有六相或新的，你暂时忍耐一下，有时候你听不进去也不要疑惑，现在已经很多人能移进来了，就维摩诘境界就能断起三千世界，挪移乾坤，它是指实相法、空性、缘起法、缘起的实相。刚才讲无相，可是能生万相，眼镜内外随便你操作。像维摩诘经的三万狮子座，他提高了故意让舍利佛做不到，大菩萨做得到，他教导舍利佛。舍利佛智慧第一啊，他就做不到，因为他比较不会柔弱似水啊，他以为他智慧第一吧。维摩诘就说像米灯火拜一拜就可以了，他用这样只是一个方便说他就做得上了，表示他自己能力还做不上，要大菩萨来做得到那三万两千狮子座。大菩萨也是维摩诘变化出来了，那个都是分身范围啊，他视线断千山，但是龙小的房间几乎这个协会的都有看过维摩诘经，山河大地三万两千狮子座断起三千世界都不迫害你，这个房间都不影响，互不破坏，本体境界流露出来以后，你能自由自在。他要表达本体自由自在，怎么自由自在？就透过这个无声无相，他生万象。虽然无声无相，他生万象，一切都是他变化出来，他缘起出来，缘起的让你看到很多万象，体会到这种本体的万法唯心，一心生万法，这都讲得很清楚。
尤其维摩诘的百相幻啊，他那时候能变化百相啊，那皮也离尘的人啊，一个礼拜相位都不退，每个人都像维摩诘的话，那比丘、比丘尼都不用去托钵了啊，直接变百相幻，还是每天都吃维摩诘百相幻，都吃最好的。现在六相的人可以变什么？是变什么？我经过2000多年的演变，哎，到现在我们发现到，哎，能这样，说不定那时候释迦牟尼没有发现，但是我们不能讲这样啊，因为大家都是释迦牟尼很伟大，不能说他不知道。可是维摩诘已经示现出来了啊，为什么他不吃百香饭，也可以吃啊？为什么还要依靠托钵呢？这个是一个疑问。还有维摩诘经，他要表达的不是在表达这些维摩，以表达不二法门主题，整个就是叫不二法门，释迦牟尼所讲的不二。不执着于有，不执着于无，不执着于空，他叫你不执着不二。你看维摩诘他不强不硬，他总是两个不强不硬不什么不什么，总是一个对照，他叫你注中道的意思。不二法门就是中道，那在不要分别这个，不要执着这个，这是属于不二法门。维摩诘经所要讲的就是这个意思，他要进入不二法门，进入不二法门就排除二空我空法空以后，进入中道以后，涅槃以后，他就生实相出来。读《金刚经》目的就是要生实相，生实相就是体入进入本体里面的内容，进入涅槃里面，体悟进入实相，生实相，体悟到本体自性的境界。目标都是这里，都是显化出来，让法性缘起出来，不但缘起相，而且缘起性，缘起的使你觉得宇宙生命内容非常完美。百岁以后也能往生时空里面，就靠这个法性把你转移啊，从这个世间转移到出世间，这个都可以。从本体立场讲哦，用人看我不行哦，人看我就是我执嘛，因为它超越所有的语言观念，本体不是用语言概念的，它是言出来，没有任何语言可以解释。所以我带动你们六相了，你演出来就这样，没有任何理由，它是真的，从自信出来都是真的，真的就永远你。3年前也能吃到意大利面，今天也能吃得到，随时都可以，而且不限时间地方，无所不在都可以演。有维摩诘就是有六相的人啊。老子的《道德经》呢，吾老以水来饮用，水的柔弱，水啊无所不在，求道要像水那样柔弱。有的人执着心特别强，我认为这样我的才对，别人都是邪的，你自己是正的，那叫做我执，换了我执，不能我空。不能偶空，也是执着。柔弱的话，这个偶执把它，就常讲的弱其小，壮其大。我们讲的五官意识就是执着了，把它弱下去，你本体就壮起来。你这个壮起来，本体就显化不出来，执着更大。比如手执杖，我常讲做官的跟博士，等下拢较慢啦。不一定啦，欧巴桑无读册的囡仔，唔捌读过佛经，颠倒紧。佛经读越多，有时候越慢。按叫做偶执，佛经这样讲，你怎么这样？佛经不是讲凡事有相就是希望吗？你要忘记一种，可是佛经后面讲诸相微相即见如来啊，这相啦都有空性哦，你敢执着于偶相？一开始就给你引用所谓世界即非世界，是名世界；所谓佛法即非佛法，是名佛法。你的两个即非不是的。就是这样，一个空，一个有，因缘而耳。所以教我来讲三圣华、二圣华嘛，因缘而耳，就得二圣的根基，三圣的根基。哦，这样讲哦，你要守戒哦，你要守规矩，你要走路要怎么样怎样呢？都得观机的大菩萨哦，原来是想我的款，没有一个实在的这种稳定性的这种根基。那一些东西随顺方便而说，主要是这罗罗有金嘛，像反正正印度爱金嘛，而且吼说有金嘛，像啊。哎，等下伊讲，叫随顺宜方，顺方便说尔。但都要应用一股人天本无差别，随顺宜方，随顺方便尔。而且一种视线，所谓佛法即佛法，佛法有，有佛法，但是空性的。你人嘛有，有啊，有些天寿啊，有慈恩啊。可是慈恩常讲一句话：四大皆空啊。肉身是四大五蕴构成的，也是空性啊。空性就是拢因缘而生的啦。因缘而耳啦，有一天它会散，缘生就聚，缘散就散了，散就没有了。小圣就看缘聚，有你这个人；缘生缘灭了就断了，就灭了。小圣是有生有灭，这个是小乘，大致的。哦，非有非无，
一看到你当体就空，无竞选有力，有慈恩，但没有你大菩萨看你没有，你这个是空性，你有一天没没有，欸，不是没有，你还有一个意识流以后流露出来，会成为你还有一个本体，用大菩萨看慈恩，非有非无，小圣看你有，到最后就无，有生有灭，大菩萨无生无灭，无生的没有，我看没有慈恩。你只是假设暂时存在的，有一天你就没有了。可是有一天你没有了，也是灰无哦，还有本体，他用你的本体来看。所以大乘也指本体，在求本体的，探讨本体的，叫做大乘。啊，那等他修改念经、修不做八关斋戒、修道济贤、起庙做功德的，那叫做小乘或菩萨，修六道波罗蜜，那要三大阿僧祇劫才能成道，因为。我们人的本体啊，自信啊，这法性啊，不是靠功德啦，靠修炼啦，靠什么？它本来就具足，本来就有什么可以流露。唔是讲你去挑啊，去几几庙，去几间，这功德做偌济，你才有本体，才有法性，唔是安，伊本来就有啊。但对我讲的，自古拥有本有的，永远不灭，不会消失，是要靠你自己探讨出来，让你产生自受用。就对这哪行，透过这哪行来表达。在这个求道的进行过程中，他用四念处、三十七大品进入涅槃之境的这个法门呐、啊，进入四念处，离开执着分别，这个法门过程中，叫你用不二法门进入中道，进入一概但探讨出来，把个内容六相探讨出来。所以不要执着，不要分别。无老谈多过，要以水注意太多，不要分别太多，也不要执着太多，你的显化更快。所以以。水的精神，老子也提过了，就是柔弱，柔弱。世间法嘛，就像你要想强，哈山上强啊，哈山啊，哈山最强啊。你先看电视愈强的，你当愈强那阵就要死啊，愈强那阵就要死啊。当你射箭的时候，射到的人被射到，他硬一下，硬一下就是被剁了啊。啊，你还牵呐、啊，延呐、啊，你给弄了，哎，可以这个，这个，这个可以延的很柔软。所以要求道要似水，好像水那样。这样，你的执着心、分别心弱弱了，就是要使它壮大你自己本体的功能呈现出来。关键是刻法性没有流露出来，转一让你第八意识，很快就有六相了，就是这个原因。有的人还是喜欢按部就班，观念就是一卡波一卡印，哪有没有苦修可以成的哦？还是执着你的观念，那就依你的观念而观念，那就开始来解贤，来开始来念经，来开始念。啊，开始念经念啥念啥时候，还是要引用释教那个寄言：若以身求我，以色见我，即是人行邪道，不能见如来。如来就是本体，就是诸性，真如诸性流露出来的功能，就是如来。好，来，感恩本尊，哎哎，弟子陈明龙，从早期在滨江街的话，一旦本尊的时候开始，本体就开始流露了。到外面的话，哈。看到招牌，看到房子的话会显像，字的话如果是黑色的话会变成白色或是金色，啊，如果房子的话吊起来的话都是彩色的，啊，看天师的话，看本尊分身的话就会显像两个、三个、四个、五个，供养分身的供养本尊的话，整个都是金地。都是金地，嘿嘿，分身会下来。按的是坦多讲的，伊家己会流露出来。那时候你无修而得嘛，怎么流露这些？流露这些干什么？可是我们五官是不了解，那是什么？你说看到颜色会变，就是伊会当解脱过来。看别这个变红色，看啥变啥，不是目睭色盲，目睭派，也当随你意念变现变化。你会当变人，会当甲白色的看作转红色的呀。白色的无重叠，你会当甲我看作你，啊，甲你家己看作我，拢会当变来变去，唔免修。一再为了证明，我们人不一定要苦修，不一定要什么，伊得自然流露，啊，等下流露家己唔知，家己有咧境界唔知，上惊在流露境界时，即种哦，我大大境界，我啥，伊内底有一个本体的性吼，是住自自性，家己带掉，带掉你体内，成如来藏性。也隐藏不动的，一个隐出性，一个自得性。隐出性的，每种，整个我带动哪行的这個，啊是你家己流露出来，一到缘起，
的哪行也拄到这個，阿婆知影哪行你伫滨江这都有啊。延期啊，拄到我延期啊，什么看到什么看到什么延期，家己的延期，包括你有化性，家己的延期这相有一个延期这用体相用，你也是延期相呀，不能产生作用。你才知道这条站立的是延期相，哎、欸，能看什么看什么看什么。可是我没有修啊，没有修就产生疑惑了。哎、欸，我没有修，怎么有这些高深大德？怎么没有？你家己个起疑惑啊？按着对家己本体无认知、无信心。老公，本体不是靠假借修炼，啊，不是靠假借什么做功德、种啥啥啥？哎、欸，我都唔捌咧读佛经，我都唔捌咧种啥，唔捌咧去庙去种啥，拢唔捌，哪有这個？本体和这拢无关。本体自古拥有，伊就是一个特性的，不依各种因缘或外力因缘而能独立存在，这个本体。你讲哦，我得来庙的，啊，我得来敬本尊，家己你得流落。拄到我缘起成海啊，平时静静拄到风就起海浪，风大一点就起海啸，不然中风性了。按叫做缘起，缘起来，海浪、海啸拢是水，拢是迄风缘起来。啊，你拄到我缘起啊，你本体流落出来现象叫做缘起。缘起法，或叫做诸法实相，有咧讲的实相，实相是真实相，就是坦率讲的无真，本体变出来才是真的。法性啊，随缘啊，变现现象叫做缘起。比如人甲人无缘对面不相逢，有缘千里来相会，遇到以后没有作用，就没有缘起；拄到有作用，缘起，缘起形成一个缘起相，你咧属于法相。有阵啊，你唔免体会，伊家己就直直流落。你还算天眼尔，你得爱家己想。我想要看啥，我想要看一块碑啊，还是我想要看山河大地，随有安尼才有个发眼。啊，你还敢无意中？哎、欸，我想要看看无，无意中才出现。啊，尤其拢习惯，要困以前，后下咧静静的时候，后下休困的时候，伊才出现，安叫做天眼。天眼，你袂当掌握，啊，袂当限制。想要看红的，偏偏甲伊出白，伊拢无下你意思啦。按叫天眼，像少年阿妈讲，我都无爱看迄个人，迄个人来，我正啊拄走伊个思想。啊，那发眼就是讲，我想要看杯啊杯啊，偌光偌清澈就偌清澈，要消失就消，要看亚马逊的亚马逊河，看天界的天界。我是依你的意识而变现，迄也是空性哦。别讲空性，也是非空性哦。我以说所谓空性啊，非空性，是名空性，这个意思哈、啊。所以你继续哦，这真热哈。感恩本尊。哎、欸，无歹，别讲变一个鬼来，让你惊，绝对袂。那、啊、再第二点的话，我早上起来的话，感恩分身呢，是我一美好一天，感恩本体是我一美好一天的话哈。那本体的话会显现在前面，上半部的话，整个会。你甲想起来，还是无意中出现呢？无意中出现呢？啊，你个本体带动你个，有一种哦，我都无想要看，那就是不转，不转你个心情会足好，袂讲不改你会歹，心情袂歹。有一种你想要看本体无爱出來，有诶你无爱甲看，伊偏偏走出来互你看，安伊就伊咧带动你。反正你咧注意这项代志无意义个，人波个世间法，本体伊知影，伊用安尼甲你讲，甲你讲，你来注意这個、注意这個，已经带动一个现象，互你跟上，伊咧带动你，你阵就。感谢本体带动下，现象内容真多啦，无都以举例，但是伊就带动你啥，出现啥，一定是本体啦。啊，自性流露出来拢彩色的，啊，若无彩色的，就是阿赖耶识，阿赖耶识就是咱讲的灵魂啦，灵魂出窍啦，灵魂啥？啊，第六意识叫中阴身，人个死了哦，讲哦，中阴身当然有迄个形哦，知影恁亲人个形，知影恁过去过身个人，但是未足清楚。中阴身的第六意识，就像这帮啊，一种意识叫第六意识，这帮的形象拢属于中阴身的范围。啊，灵魂的属于特别意识，嘿，有清澈，但是无彩色。啊，那本体拢有彩色，佮足清澈。所以你有那足好的现象，继续去观察。对，我来来来。感恩本尊，看到本尊好喜悦又好感恩。在差不多一个月以前，分身来到这里啊，听到。廖天虎夫妇在战役，他战役到法界本尊送给他一个盒子，那盒子打开来，有一栋那个法界又非常的豪华又漂亮。那天早上我刚好有一点感冒，我妹妹说带了饭团来给我吃，我说我不吃，我吃不下。然后我有一点想打瞌睡，我想说不礼貌，不要打瞌睡，但是还是有一点打瞌睡。
在那打瞌睡的时候，我就好喜悦，听到他的站立，我就好感恩，我也想进去住看看。哎呀，就这样想，那一下子就有一碗饭哈，有先闻到香味，饭的香味很香。我想说中午了吗？怎么眼睛睁开来一碗饭？我说以前呐、啊，本尊送我一锅饭我忘记敬本尊，先敬本尊，有一碗小碗的。你这是供石像的哦，我不上你崩的，崩啦，真是崩啦。分身啦，分身啦。哈啦。你要讲分身本尊，我讲我家己也会。分身送你一尊啊，我讲我都不上你崩的，我家己都不是爱往上崩的啊。十几年前啊，送一大锅饭哈，嘿，真细的崩安尼哈。嗯。石像的饭啊，啊，都看到一碗饭呢，啊，我想讲，哎，先敬本尊的，留一碗小碗，哎，真的留一碗小碗的啊，哦，足好吃，足 Q 的啊，呢，真好吃，啊，就好感恩，就好喜悦，啊，现在就是想要什么就看到，我早上口很渴，我想说这么多人去倒茶，不好意思，先喝一杯开水，哎，开水就喝下去，啊，这种真的小张啊，真的呀，你做对啊，我要求就是啊，你呐，嗯，你喊我啉茶，跟你。开发这个六项出来，飞机顶的物件你不喜欢吃，不方便吃，还是低档去哦，冰箱低调先吃吃吃。我比如安尼讲啊，吼，就是咧困难中、遇难中会当用，底下无方便哦，你家己用，哎，会当用的，迄茶真正会当啉呢，会当变出来。啉了。迄本体树的啊，这千古万古之憾，就是咧开发你家己自性，万化为新呐，是你唔知影用的啊。真正有啉着水啦，哎、有啦，本来就有，有啦，嗯，哎，我是拢啉到无爱啉，我也是爱啉这老人茶啦。啊，后来又想到，哎、欸，本尊都喝茶呢，哦，请本尊送我一杯茶，啊，嘉兴有影一杯茶要茶，啊，这不可了，袂出。这我相信啊，这我袂怀疑啊。感恩，本尊。哦，啊，你食会到就尽量甲用。有当人咧，千金万苦要想要食这杯水，你食无？迄是本体内底质变出来。六祖坛经一句诶，我搁想想咧应用诶，本来具足，卖讲迄杯茶一向也拢有，本来具足哦。大智经我搁讲过，大智经一开始讲，一切拢自心变，自心变出来。华严经诶十地经啊，你甲显贵伊诶变化，甲华严经所为变化诶境界，伊讲一句话：随起心念，包括华严经诶莲花藏世界。随其心念变转，所以是自心作佛，是心是佛，心就是佛。你被培养嘛是心变出来，你的心哦、喔。所以你阵感谢本体啊，感谢本体，你已经摄受到，免对本尊来。你这个时阵你读本体啊，你这个时阵是本体摄受来，伊家己变化出来。每一样的囡仔、老人拢相像，有人就有本体。就人唔知影哦，啊，你若找到本体啊，人因惯是因这个意义，就是到一百岁了，你会当另外断的是，就袂轮回啦，断轮回啊，免得遵守六道轮回，为做教啦，做啥，不一定呢，恶别轮回，恶别撞呢，因特别一些当然恶别撞，有阵做教，有阵你，徛伫个街头看，教官直直走，因才要走一段，茫茫街头，伊也无存款，也没有家，也没有主人，迄个流浪狗，你看足可怜的。啊，专车做教，食啦！伊过去写完这个总统啊，啊，即卖做教，我不一定啊。比如说，你像迄个六项没有写完一样，哎、欸，唔是咧分你身份地位咧，身份地位是时机大掉。啊，所以你有写我，你就伫个顺势采取这个。伊若写我迄项哦，啉水甲食饭，哦，你两项有食就食。你伫个注意样，伫个想样，啊，伫个感谢本体，一直流落，到尾食到甘露水啦，像观世音客一个。净品啊，迄内底煮甘露水，迄我较用足济人食过，啊，拢会直直腌出迄食的出来。本尊开始说吃意大利面，我就得先甲食。意大利面我是袂啥爱食，我是比如说啦，我是有个人对啦，意大利面即迄是一个方便说啦，所谓意大利面即为意大利面，市民意大利面哦。潘本尊，哎，我在光源的时候啊。有一天，我在那敲石头的时候，哈哈，坐那个阶梯的时候，那个白老啊，在我的前面。白老，啊，你们都七十八年都认识我了。就是这，就出来啊，先给我看。哦，白老我都忘记了。看的时候啊，他就问我一句话，他讲：“你这个阶梯是不是要坐在那个上面去？”我是告诉他，我讲，我是有心要坐上去，
但是没有很快的时间，啊，然后他给我看了很久哦，他这样差不多这边墙到那边的这样墙，他慢慢这样走着上给我看，这个第一点。第二点，台南静心园的蔡先生到光园去的时候，看到我在那边的时候，我就问他，蔡先生，我想要到静心园去一趟，本尊的声音一直开示我到台南，是本尊的声音，是从空中还是在耳朵听到？耳朵听到，轻轻的，哦，完全是本尊的声音，分身的声音，分身，分身，第三点，我是做建筑工程的人，我做了差不多将近40多年的工程啊，从来没有什么奇迹出现。我有就是前年的时候，我突然我的工程要发生一点小事情的时候，我晚上这样清清醒醒，我一个人就在天上，这个光体，我从拜到那么多年，不知道什么光体怎么相应，我就是好突然间那个光体啊，像这个本尊这个心里面的这个那个眉心光这样的光，就在天上，整个人就砰这样掉下来，砰，我就好像都还没有发现过这样的光体，就从你胸部撞下去。我整个人就从天上这样掉下来。第一，又从再过一个礼拜的时候啊，哦，也是一样的光体，那么大。我也是在天上，一直这样溜滑梯这样，为什么要下梯？我是好几年这样，这样抓着，还是掉下来。不是，安本真，所以我才知道这光体那么伟大。是时候出来这样给我看，啊，哦！我拜那么多光啊，那么多年的时候啊，从本尊开始到现在，从金刚界到现在，我这样啊，知道这个光体，就第一次给我亲眼这么看到那样。今麦被踢去啊！感恩，好，请坐。这位先生在讲白老哦，然后77年、78年，我都用白老。那时候，佳姐，以前都是站立光身嘛，不是分身。光身的头发开始用我的形状，可是光体呀，光的形状。后来亲切感一点呢，所以我就变我的样子了。在这之前啊，我都用白老的姜子牙，因为正在体会些姜子牙，时常让我来泡茶，在那里哦，论天论地，论他文王那个时代，真的横贯古今呢。我们本体色受的不是人厉害，人不厉害，人只是自受用而已。所以那时候都很多人看到白老，因为一般人的观念，所谓神仙一定是白眉毛、白头发、白胡子。白老嘛，你看过白老嘛？哈，还有哪一只那个拐杖？不是他的拐杖，他帮出来。帮出来，仙的那个仙的啦，佛尊的道主慧能一种，心有明镜台，时时落尘埃，时时个说的，较早拢也佛顶啦，等于。灰掉灰尘的，现在给门欠了。好了，白老看起来像神仙，仙风道骨。那时候我刚开始事先和人接触，我说以白老方式事先，眼睛供白老也是分身呐，即形象不变，应什么身现什么身。刚才引用华严经十地品26就以自身现活身，以活身现自身，就当变化来变去，变化种种身，地面地听得讲。会当变化你家己的心，会当变化种种身，会当色色种种身，变化跟色受又不一样。会当色受变化，变化色受，变大身小身，变劣形变化形，变劣形做分身，变化身。有的看到自己的分身，我变化你的分身。啊，你若六相，迄就你家己的呀，你即马差别伫遮。有滴，比如讲，庄烈贤啊，和他的亲人很好，他的亲人有一点排斥我。伊要变分身，一定变庄烈贤。我的分身有哪做内行的，伊会变庄烈贤互伊看。伊若变我的，伊定无爱看啊，也变庄烈贤。他们就会看到哦，看到庄烈贤的分身。所以以什么身得度，现什么身。
我进这个方式是分身哦，大家有诶唔捌我，无接近我，无爱啉茶，有诶唔捌。像大陆我也没去过啊，你看大陆很多战例的 DVD 有的看到了嘛。哎，唔捌我，伊就看到分身啊，看到啥？美国诶，即马蛮有啊，迄只蛮有美国诶，看到分身蛮有啊，吼、哦，一直展现分身，它不受时间、空间限制。你七十八年的八卦哦，我用百老视线，人看到百老也感觉哦，他欣赏的仙人就是这一种。你若我穿西装给你，别当作仙人啊，你当作凡人啊，凡人一定就产生不了作用啊。啊，你若讲现在观世音，哎，反正就变观世音去。啊，你讲哦，这个观世音我拜，怎么拜到有结果了？分身不会真容，所以你一定要信分身。分身的心态，比如分身一接近你，全部知道你一切，他就变观世音，鼓励你向上啊。分身马上基于后面。表达出这个现象，那等释迦牟尼佛在讲《华严经》，他无说之说啊，他并没有说《华严经》啊，是文殊跟普贤跟大菩萨给赞译出来啊。比如说现在我也没有正确在说法，可是我分身你们这些赞译在替我在说法，嗯，好像在北京的 DVD 清华大学教授，你看他在替我赞译，但是我看到分身看到什么什么，哎，替我说法，我本身没有讲，就是他本相说法。按、啊、现象说法的就是释迦牟尼佛，菩提树下，几乎都言哦，说哦，嗯，变化。说起一到新店，七十八年前的故事哦，说起一到那里到那里，就好像释迦牟尼佛坐在菩提树下，哎、欸，他从菩提树下讲，第一讲就在菩提树下，在人间，忽然间下着一到忉利天哦，你看他能相应十方啊，到忉利天，到夜摩天，到斗衰天说法了，接下来又回来又到几乎都言了，结果也解离啊。这里啊，也当同时相应，哎，当变化，这里啊，迄个同时，哎，当产生毗卢遮那哦，到后来演变成大陆如来啦、卢舍那，迄种阿边人加油加等等的盖过来，大师争论一大堆，原来就是释迦，只是不动本处，他就坐在菩提树下，就演出这《华严经》出来呢。三世十方，三世十方，规个画面不得拢出啊！你看。莲花藏师这個，比如说那哦，我想想，好些东西分出来的，主甲伴，主要就是这些释迦变出来。你在阿边啦，哦，拜主了，主啊，拜大日如来，拜什么药师佛，拜什么阿弥陀，嘿，变出来了。另外分身也当变白老，同样原理，哎呀，也当变释迦哦，拜当变观世音。我听讲观世音出现，看到人请下手，哎、欸，这地方拢看到啊。啊，这个大师看到讲恁假假啦，因为大师讲我袂恁下，大师会讲我七十岁啊，迄个恁都还袂出世咧，我咧求到了出世，伊按叫做偶执，因为这本体无咧分你几岁，无你南方北方，无你老人少年的，无你男女老，本体不分，本体就是平等，人世间话叫不平等，本体拢一律平等，法界现出来也平等，心佛众生。平等，三无差别，什么意思？是针对这法界平等性、法性来讲，这出自于《华严经》的忉利天品，拢平等。现观世音一现，比如说那吼，释迦牟尼佛底下两，他一直不动本处啊。文殊出现，普贤出现，很多大菩萨替他站立，哦，很多站立出来，构成这个故事，成《华严经》。反正等于我今天看了白老，看了分身啊，分身对这人反正有功能。产生作用，因为显像你啊，没有作用，只是看一看幻觉，哎、欸，让他体悟到，哎、欸，有生命，有内在的生命，有本体。人除了这个肉身以外，还有本体，哦，而且像对他的启发，啊，作用，哎、欸，对他的事功，对他什么有产生作用了？有他，哎、欸，疾病好了，看到分身就好了，哎、欸，等于自信起作用，产生用，所以体得显像显用，体相用本体的大用拢在遮，所以。一些大日光体在这边，是外靠有一粒大日光体，是你的本体变的。你的本体啊，出去外靠享受到宇宙这外靠地水火风相应到啊，伊这体性啊相应到，伊形成一个大光体，宇宙光明体。啊，你啊对你来对几摆，对你来对第九意识、第八意识、第七意识，第会甲你转成智慧，转成分身。分体啊，外在跟内在，所以。本体啊，处理出来，体现如虚空，遐尼广大。有那当加拿大现象、美国现象、大陆现象，伊虚空性啊，每一项拢会，唔是干呐我会，是你有显化无？哦，所以说，教会这里菩提树下，会当应十方，通三世，融入三世十方。
所以产生这种广大这个无尽重重叠叠法界缘起啊，是这个道理，是本体的广大的虚空性所造成的。应该这些不这些如来，一佛等于多佛，唔知一即一切，一本万珠。啊，那光体印出来就是你的本体，你家己的本体摄受到啊，其中相应的外靠的地水火风，瞬间凝聚成能量，成起了光体。而是这真正你的分身，哎，你的本体也当变化种种相，但都要讲无相而能生万相，它不生不灭，不生了，可是它也不灭，一缘而起，要是起一个万相出来，成一个光体。我的妈妈在17岁的时候啊，她还没有结婚呢、啊，他们乡下厨房要到客厅，那时候要跑不过去，啊，那闪电雷雨很大，她在厨房要跑过去客厅的时候，刚好。闪电，我忽然间他看到一个光体啊，大日一样撞到他身体了，哦，他差一点晕过去了，哦，他以为是被闪电打到，起来觉得很舒服，怎么雨都淋不到戏了，就跑进客厅了，啊，他乡下人很淳朴，讲出来一定是真的，我才知道，这个光体说不定，按你们现在看的光体都有关，这本体显现，哦，这张力很好，有一次，开车要回来的时候，在路上碰到下大雨，雨很大很大，都看不到前面的车子。我现在冷气开得很强，里面因为里面雾很浓嘛，都看不到前面，雨下得很大。我开始有点紧张，很害怕，怕出事情。然后就那个时候就一直感恩本尊啊，一直向内沟通。我突然间就看到那个太阳出来，然后从后面这样开始很热。是咱很干的太阳，还是法界的？你的实相？应该是法界的。那阵下雨出太阳啊？对对对。我就下雨出太阳了，你怎么表达下雨出太阳？对对对。然后本身感觉很开始发热这样哈，哎、里面好像有阳光这样，是这样看到有阳光，但是我先生没看到，我还问他，我说刚才下大雨，突然间那个出太阳，他说没有，我就知道了，很感恩本尊。对啊，林先生公没有太阳，就是太阳。因为我要确定一下，我就问他，我说，刚才下出大太阳，哎，为自然了哈。对，他说没有啊，神经病啊，看了太阳，哎，我马神经病了。对，像，然后亚赞就我过去。还没认识本尊之前哈，我曾经有开过2次刀哈，就肾脏开刀。那第二次开刀是有一边的肾脏是有一半哈，那个切除掉啊。那我那几年都有去追踪啊，那医生都没有说什么，就是说结石没有再长这样的。大概几个月前呢、啊，我又去做一次追踪检查的时候。那医生就看到我就说恭喜我，你的2个肾脏都现在都是一样大，那就是说有长出来。当时开刀的时候我有问他，我说那边那个少一半，以后会不会再长出来啊？那医生那个时候就说不大可能啊，怎么会长出来，不可能会长出来。可是现在他说已经一样大，那就是有长出来嘛，所以感恩本尊放光的。感恩。我现在如果身上有什么地方不舒服还是哪里，有时候做事情做太累啊，身上会有酸啊痛啊，我会一个念头，那很快就这样，就可以解脱掉这样。很感恩。我你也无六项，你咧讲肾脏诶，我是认为纯属巧合啦。迄是不予置评。啊，若有六项，我就确定讲，阿咪六项有关。本尊说什么？六项的人一个优点，你也万一有留啊，有啥会当甲想留，总有点改好个。最能正确就是说，那些病都完全没有了。那些什么做个神经痛啊，什么肾结石、啊，现在都没有。每次去检查都。心华火华就是离苦得乐啦，哈。化病就是一种苦。一种烦恼，离开病，歹的变好的，无健康变健康，安就是离苦得乐。安尼有六项，安遐大概无唔对啦。感恩。
认真讲啊，你也无了想，我会归功于医生啦、啊，啊，你袂使归功于你的本体，啊，这也毋是使归功于我哦，唔盲讲感恩本尊，感谢你本体啦。你看你咧落雨，本体还出日头，那也歹。嗯，感恩。还有一次是在洗澡的时候，哎，那个水什么都是冷的，一下子都是下来都是冷的，那接了好多水，流了好久还是冷的。我那时候因为天气冷啊，真的很需要热水。我突然间就想要，不是还在冷水变热水，冷水变真的变热水，变热水，真的变得很烫的热水。这我听四个人讲的，所以这我相信啦。对，对。然后这无脱落，到今拢享用着热水。有一个去纽西兰流血的，纽西兰洗电的，哎，他很冷，但去流血之前有和我喝过茶，我给他带动六项，他想到哎可以变热水，真的变热水。哦，这有真正有可能，啊，我家己有变过才知道，我也相信，啊，有四个人享用到了，所以你想看到大日，换句话说，这本体有时候在我们人的行住坐之间呢，也出现，一旦出现，拢对咱有好的，是有点咱无了解，本体伊含藏的，就是常静偶乐啦，就是坏物件，要让你感觉离苦迄个意思，是咱人无法度去接受，就是你的观念慢慢动底啊，大日出现，想看大日出现啊，开始。病也好，那这样最好，这样你有六项就有意义。最主要是要探讨你内在潜能功能，完全透过这六项表达出来，不但离苦得乐，而且能永恒，真正永恒。他说你靠阿弥陀佛、靠上帝，我都不实际的时候，你就不妨再找你的本体试试看。感恩本尊，好喜悦哦！感恩本尊。我空气哦，他个空气哦，哦，阿你讲无？好好好，这这，恁空气，啊，恁空气，恁袂记住哦。在佛经典上有一个叫空座，空座就有点那么讲，啊，那他个恁画一个四角形啊，恁一个鸭恁眼动掉，恁讲袂出来。哎，袂要紧，按到感恩本体啦，本尊先刷一个。非常感恩，因为刚刚本尊所谈的就是法性有两个方向。一个是缘起，就看相是静态的，那另外一个是自受用身，那很感动，我真的是享受到自受用身的功能。因为我们是家庭主妇嘛，每天都要做工作，所以很疲倦，就是说经络方面可能会不舒服。那有一次我就去市场买菜，然后就提那个菜很重，结果提到家里的时候，整个右半边全部都痛，这只手就不能动，他很痛。然后那一天我就是跟我先生讲说，哎，你懂针灸哦，你都不能帮我针一针呢、哦。结果他说啊，不用啦。那我就想说，那我这整个下午要工作，我就没办法做。我说你不帮我做，你就没有饭吃哦。然后到那一天晚上，他就说，我就再跟他讲一次说，哎，你要不要帮我针一针呢、啊？他说、啊、好啦，我右边痛，可是他在我的左边。就这么插了一针，可是那插下去的时候没有感觉，可是几秒钟忽然之间整个光柱往我头上降下来，然后非常明显，那时候整个身体就是像被包围这样子，根吼规个伫头壳顶，然后在我头上差不多停留了15分钟。就是那么久的时间，然后它就变冰凉的，然后它又往颈部、往背部，又往整个身体，有看到在行走，有整个行走、嗯。然后只要经过的地方，它从热，然后变到冰凉，然后冰凉又全身。他说绕整个全身的时候，骨液分是转起薄荷味道，就是很冰凉、很舒服。然后停留的时间很久，啊，好呀，回来要跟煮饭。哎，没假崩哈，那我就一直享受在那种光柱中，然后整个都是变成一个小时，我坐在那边都一个小时，然后变成嘿看，然后变成光身，就是开始指压。我真变光呢，嘿，我站起来按摩。不是，那就是整个光很光亮的光身，就是像一个形体，但是它是光。整个 光身、啊、嘿，光身、欸，然后像一般按摩指压一样，好，你的肉体它刚刚讲是你改指压，
从头到背，从到全身的，然后就开始所有那个 SPA 的，就是我们现在很流行的 SPA 的所有的动作全部一起来，滚轮啊，然后放电啊什么，哦，那我都不想离开，因为我很感动，阿哥感动到流眼泪，因为我说我今生怎么这么有福报哈，有光身，哎，有光啊，因为从那时候以后哈，我本来要下来煮饭，可是他完全没有消失。我落来楼卡要煮饭，也是一样，都无变啊呢。传承沐浴在这个整个光的那种，足清澈，阿哥就享受。然后整个到我煮完饭哈，整个后来哈，我们吃饭以后，他有消失掉，但是我整个右边的手全部都好了，骨也听，骨都破去啊。然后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也持续性，以后出现一届都有一届。你有当时啊，你正足忝的时，你拢无想，伊自然就开始来啊。啊，过来就是讲吼，最近因为我做全身检查哈，医生说我这边好像有一些气结，叫我要追踪检查。那我没有去检查，可是上个礼拜整个光很厉害，因为我会咳嗽，而且外扫哈，我先生说都是薄荷的味道。有一天就是上个礼拜，我坐在沙发上，然后一样的光柱下来，然后很强一道光下来之后，好像我整个头跟我的脖子全部都通了，然后我这个气节会压下去会痛哦，可是我现在压都没有了，都不会痛了。哦，我真的是很感动，因为人生就是生老病死，因为病苦也是一个很大的烦恼。那我一生追求就是能够了头生死，但是因为我没有想到说我活着今生哦，也当去享受到这种本身所赐给我们的自受用的那个功能，真的是非常感动，这是我在这边感恩的。然后还有一件事情就是说，前一段时间不是南亚大海啸嘛，海啸的前一个礼拜，我每天好像就是在，就是好像地震很大的，就是本身有做过那种地震那种自己这样。就是翻来翻去的地震，我的嘴应该还是天旋地转。先开始是地壳一直在动，一直在动，然后后来变成在它海啸发生的前两天，我的人整个在摇来摇去，我连煮饭做什么东西，我骨也啷弄，有来有去的是，就是一直在地震的那个摇。然后我就问他们说：“你们有发觉在地震了？”他说：“没有啊。”嘿，结果在最后那一天是最厉害的，我整个人嘿，真的整个人都是在那边翻，整个都来都去都来，都没卡不掉呢。然后我没有想到第二天真的是地震那么厉害，而且我可以看到地壳的那种变化非常的大。当我在感受到这种体验的时候，我真正可以理解，可以认知到本尊所谈的这种。很多在本体显化的，在生活上，它完全是融入在一起，真的是融入在一起。这是非常感恩，就报告到这边，感恩感恩再感恩。谢太太这种战力哦，你们多少听进去？有一天轮到你哪里痛哪里痛，你现在不痛，九十岁说不定也会痛。有时候说不定我那个光身搁出一个按摩的吼，还有挂乌目镜哦。我也不知道光身会给人家按摩，因为以前我在演这些都是演天女给人家按摩，阿妈因为我的光身会给人按摩，无挂乌目镜就好了。伊这个故事哦真好，是你给他们听了，这样也是延期。我们人做得到，尽量人做哦。他请他先生要针灸，这是人人想做的。碰到事情的时候，先不要想到这些光明体，想到本体，先想到我人能做得到吗？先用人做。等我讲这比例的故事，假如你感冒了，不要说哎呀，求温馨哦，求更求本体，我感冒结果得到严重，给我的妈！你这个时候感冒，我做得到，我去买药，我去看医生。反正你要去看医生，感冒真好去。无为而为，啊！你啊抱着讲伫要求本身，啊，唔去，有阵变得严重，这是大家注意。啊，至于谈到是讲啊，我叫阮先生针灸，这是人做诶。啊，要针灸，这是一种延迟。拄啊要针灸，伊个本体怎？哦，延迟拄啊拄着这个 case 来啊。我讲诶，海水碰到风了，要针灸盐啊，有这个盐啊，接触到啊，
啊，当然，反正来看谢先生，啊，李先生针灸以蒙古大夫较袂好，哎，啊，这蒙古大夫这当然这针灸点到假的，已经规已经起来。我免来免针灸啦，我来啦，已经变一个乌目镜，迄个光身我出来吼，即摆电视出来也挂乌目镜啊，光身足清楚嘛吼。但是要甲挂乌目镜，迄个目镜一加增加清楚啊，迄个目镜毋是光过一个真正咱的目镜，光身还是保持光身。伊都无通甲我按摩，煞甲你按摩才奇怪。哦，无意中迄就是含你本身用的，当我讲的花性起作用，不但显其相，而且显其用。因为伊六项六百分啊，那六项本来他都没有的啊，哎、欸。他都没有，他看我在带动人有一项、两项、三，他都没有，他很紧张啊。到最后他六项六百分，碰到臭的可以变香的，看到暗的变成光的，去车看暗嘛变光，诶，开开光给你看哦。像我暗时唔捌咧开电，拢光光咧。啊，隔壁人问讲，安那遐新皮拢无咧开花，讲我都光平平咧，那个开花。光就是除暗照明嘛，应该安尼写嘛。病苦就是暗，灯照到暗就离开嘛，病的离开嘛，暗的产生法性起作用，不可能有时候真变可能。我是针对六相的人讲，所以我鼓励你对六相入手，你就自己能独立而产生功能出来，免得低好像哦。所以他这个例子就是说，有的女巫看到针灸的针，哎、欸，真的就好了。哎、欸、哎，实相啊，真正产生功能了。你蛮看你的本体是两功本体嘞，哎、欸，要产生功能，从他的例子是可以看出来。所以，伊这六相的，你讲的不断的出现，伊蛮个蛮个破病啊啦，也当离苦得乐，离病，离去病好去，而且，哦，还当了脱生死。南本尊，哎、欸欸，我接触这个，我算是新人，然后我接触这八个月以来。以前我是很忧郁的，心里总是觉得不开心。而当我接触本尊跟本体之后，我觉得，当我遇到困难的时候，想着光，就有事情就会有转机。然后今天终于见到分身了。现在的本尊他是黑头发。很感恩，谢谢。慢点，慢点，我听不清楚。伊是讲直接看我黑头发，看我人黑头发，这是一种境界，你忽然间开启啊！我是讲人有境界，伊会看出我乌头毛，甚至进一步把我看作你，按叫解脱。所以你无意中能产生这种现象，可见你有本体存在。所以不要再什么忧郁不忧郁。在一个礼拜前，就是觉得睡醒之前，就在镜像里面，就是那时候我好像在打电脑，可是突然分身跑到我的梦境里面，然后说你在干嘛？你怕什么？突然吓一跳，站起来，我说没有，我很紧张，就像我现在看到你一样。哦，但现在你是直接看我，是黑头娃，是，当然是在梦境看到你。大概一个礼拜前，但是你一定清醒哦，是快睡醒，这半睡一定有清醒才能看到分身。如果完全睡着看到分身，就变成做梦了啊！做梦大概不会有人梦到我啦，要看到我是因为清醒的时候，那个你的本体有相应的，所以你得较乐观的，卖悲观，那不是忧郁症啊，有时候常常会忧郁、多愁善感啊，所以你即马。显化本体出来，也应该显出这不可思议的现象。你拢要感谢本体。另外有一种人忧郁症的吼，还是忧愁善感的，有点和第七意识有关。第七意识就含那过去式，第八意识是轮回，伫轮回主体拢靠了第八意识。第七意识念伫第八意识，所以第八是第八意识轮回，甲你这个人的是有迄个忧郁，有的人有忧郁症，有的人多愁善感。拢有留意的存在，啊，咱即摆靠咱的法性起作用，也冲进来，把它第七意识冲掉，到尾个性已经改观，变作乐观，变作快乐，常乐我今天是乐，啊，变阿袂忧郁感，执着为人作自大，到尾也变作谦卑，拢会变，叫做转移，会当可以转，坦白话讲，会当转第八意识，
啊，转无过，咱甲你转你的个性，本体的功能伫遮，啊无失调，那就去花花公园去家庭去求这个，去探讨这个，要追求永恒啊！你即摆当看我做拜托话，境界足悬哦。拜托话看许多，我过去哦，即阵然后啉茶，我拢先喝一杯茶出，无你甲注意，有个人咧，哎、欸，本身我看到一杯茶，我总会看到两个安尼讲。你无一种讲，因这下我啉茶，哎、欸，白色看黄色，黑西装看白西装，看红西装变色，你才直接可以看到。安就是已经微阶地拖出来，所以境界真好啊！按未使执着于境界，所谓境界、即非境界、市民境界。阿哥、嗯啊，感恩本尊，感谢。你好像也有六项嘛？啊，你有哦？你帮妈妈领过茶吗？有。好好，对对，我想起来。我在十二月大概中旬的时候哈，有到会馆来。好，然后再看 DVD， 那是新闻的剪接哦。那我有见到本尊的分身，那是一刹那间，我就刚好阿妈也坐在我旁边。我说：“阿妈，你有看到不？”伊讲：“看到什么？”我讲：“我有看到分身。”他说：“没有。”好，当然一刚诶，当天我还是有上台赞誉哦。那赞誉完会后啊，有一位朋友就跑来跟我讲，好说。我跟你确认，你真的是有看到分身，但是他有描述那个状况，那可是他看到跟我看到的是不一样的，我很确认哈，在那个新闻采访的时候哈，哎，本尊在接受采访，那面墙是白色的，我印象很深刻，就是说本尊那天也是穿一件那个应该是米白色的夹克，哈，然后整个分身就在墙面的。那个显像，这是我的赞誉，谢谢谢谢本尊。分身哦，伊拢不定时、不定地点来出现，随迄个人，伊若出现迄个人，无可能够排斥的，一定有那探讨这本体道的。所以你看到分身那是正确，可是以后你看到分身不必叫人给你求证，哦，当然你也没有叫人求证，因为这属于自证自悟，你自己。和你本体的一种交往，一种默契，一种深入的相应法，一切法，如人饮水，冷暖自知了。所谓《华严经》的更改内容，就是自证自己内心这自信的功能，也能引发给以后的众生，也能像释迦牟尼这样自证自信，跟你讲。所以你看到分身，看到什么，看到什么，是你和你本体的一种沟通。他不知道你看到什么啊？啊，如果看到这，也是一种相应啊。以后如果看到分身，看到你自己的也好。我的分身呀，都是自己证明自己，因为自己知道，然后自己了脱自己。啊，你还问一个唔忙大行的，你问无半行的，甲你解释下唔对，你等下你都用伊的观念改变。有这大行出来吼，到尾你思想会焕然一新，看世间、看人、看事、看地、看物，规个世间我拢看无着相，会乐观，看啥物就拢空性。这大行的对你人生的意义，都会解答得出来。我说，假如我的认知啊，有这六项和六十亿，我要六项，那些人一定要六十亿。六十亿，你嘛烦恼，你在当时要死啊，你在要唱烂堆啊。六项享用无穷呢，六项的内容你六十亿买不到。你看成功的人，古代帝王，包括秦始皇，包括现在成功的企业家，到尾拢爱死。你六项永恒呢，四项就拢无去啊，六项永远还是跟着你走嘞。因为意识里哦，就跟着你走了。但人死去了，就真无啊呢。大圣讲无生无灭，无灭呢。小圣呢，就讲看他部派佛教延伸出来，小圣佛教就讲，哎，有生啊，了就灭，死去就无啊，叫断灭。那叫小圣，到尾大圣才发现，哎，人灭去，还佫一个轮回主体继续个生，所以争论无生无灭。而且，哎，对本体来讲，啊，你看对肉体来讲，然后对肉体死个死啊，都死去了，还佫有第八意识底下咧轮回呢。所以你只要转这第八意识哦，转过来，佮看会到彩色的。啊，你要伊家己的主宰，佮你带你带一个主动佮你带，那就伊主动哦。你看白头发变黑头发，看什么看什么都产生种种变化。你的本体佮你带去，啊，你肉体死去了都无去，伊带你的第八意识去轮回啊。但是第八意识转掉就带如来藏。进看哪行的人，第八意识也有啦，但是伊暂时甲你转掉，
我哩信如来藏，如来藏的唔是事啊，如来藏迄算信啊，法性的信啊，把你的如来藏信变化出来，靠彩色的。所以爱转这第八意识掉，你才当所谓了脱生死。求不到目的，唔是起庙做功德啊，啊，是解脱生死啊。起庙做功德，迄是好代志，迄是咧做善事，迄是咧修六道万恨。迄爱足久才会成啊！即个我伫《法华经》有讲过，伊经用龙女一念间成佛，伊就针对这法性来讲。哎，当一念间成佛，哎，当三大阿僧祇劫在成佛成道，伊叫你往偏执于一方，是叫你行中道。行中道到尾也叫你对一心落手，所以一心受持《法华经》，永诵《法华经》，读写讲华吼，迄、意思叫你也是回归一心，一心中道。我们偏你一边。那骗你空，骗你有，骗你这，骗你那，行中道的取本体进入涅槃，不进入涅槃不能行中道。涅槃属于本体的体性内底的范围，你不找到本体就没有中道，所以还是取本体为主。这样是我讲的，千过万过圣贤释迦佛讲的就是行中道。好，来来来，好、哦，哎，最近啊，看到月亮啊，说八二中旬的时候看到那个三角形的千。每次看月亮圆形的时候，都看到一个三角形的面。那昨天看月亮啊、哦，看的时候啊、哦，好像那个莲花，它会变，好几个，好几个。第二点就是每天晚上要睡觉的时候哈、哦，梦到看到分身了，看到本体啊，一天晚上都是这样，你连续剧。我个讲，个梦姐，你有清醒吗？半睡半醒吗？有。清醒那是梦的，迄不是梦。但这不是讲梦未看到分身，但爱清醒才看到分身。所以你有半清醒啊，三分醒，七分困啊，不一定啦。一个晚上都看三次，哎，没有清醒啊，还是做梦、啊，不能讲梦啊。哦，要在临睡前，还、有清醒的时候。但是啊，还有第三点就是啊，跟朋友在上班的时候，就是很快乐。很跟那些外劳啊，是很多，好像当作小孩子那样很快乐。还有第四点就是跟朋友在聊天的时候，最近都是在慈济功德会啊去做义工，去服务人类，在跟他们相处也是很快乐这样，感恩本尊。还有第五点吗？没有，谢谢本尊。也真哩简单扼要，而且很切实际，伊通看到，会去做梦未看到分身。拢清醒的时候，看到分身就是有一点仔清醒，就是、你的本体相应着分身啊，就浮出来，迄种可能。你看月亮，看啥会当变化，会当变三角形、变四角形、变五角形，迄种袂要紧。这你的本体就是随你的人啊，无所不在，任何地点伊拢会产生变化。就当作啊，一个少年讲我白头发变黑头发，你嘛变个月亮变三角，啊，毋是你要变，伊它自动会带动你，不是针对月亮而月亮，而是它要和你相应。本体在带动你，注意注意，把你注意力注意先注意，拄啊你的眼睛拄啊在看月亮，伊就变月亮，伊就无意中出现，所以迄种本体一种偶发性的显化，迄种属于天眼，看到尾啊，这拢会变化，山河大地拢会变化，这当白色的会变红色的，月亮从变无起来啊，变来变去，变来变去，就这种《法华经》讲的，地忽然间广博，地忽然间变金地。哎，我今天我讲这个意思啊、哦！你讲忽然间白头红变乌头红，哎，白嘛当变金地，月亮嘛当变广大广博，迄种意思，原理拢直接延伸出来，也是拢靠本体出来。伊的特性就是变化无穷，伊无限制，啊，人有限制就差伫遮。所以无限制，就包括种种的视线拢无限制，总超越你人的感官、语言、观念，拢规个超过你的想象，超过你的经验。你迄个叫本体，伊独立存在就是这样。不是你在那对啊，对错啦，有啦无啦，今天啊假，无咧分咧，所以迄种啊含人的语言观念相背而行呢。事实就是这样，事实都拢发生啊，就是阿恁。所以你不断的体会，不断的体会，到尾啊有那无穷无限的广大世界拢会视线，到尾你拢会安住三世间拢会当。好来来。感本尊谢本体。我第六天不在于，廖天甫他24小时，除了他睡着了，他就没有看到了。他经常是赞语给我听。他一躺下去要睡觉，就是极乐世界。
每天跟我讲说啊，极乐世界，极乐世界，啊，感恩本尊。哦啊。哎，啊，有一次刚刚那个阿嫂，盒子啊，我有一次在身体不舒服的时候，廖天福跟我讲说，哎，你要静观，你时时刻刻想到你的本体与本尊啊。啊嘛，我时时我就听他的话，当然是感恩这样子。啊嘛，在虚空上见了本尊的分身，给我了一个盒子，我很久我才打开。过了几天以后，阿廖在躺着睡觉了。啊嘛，我就听到廖，呀，感恩，我们这么一看呢，我看廖天福，就在床边跪倒嘛。我又睡下去了。我起来的时候，我说你刚刚是做什么？他跟我讲啊，感恩本尊，今天本尊啊，分身给我一根大天书哈，好大一个天书，好重，我怕它掉了，我怕它拿不住，我赶快抓得紧紧的。他廖天伟讲赞语给我听啊，谢谢感恩本尊啊，很有意思的，也是不是、啊、就是我撞车子啊，车子撞我了，我也不知道了。不痛，过了三天以后，啊，全身痛的要死，几乎都没有办法动，连扫帚都无法度提。哎呀，我说感恩，我说哎，想到本体，结果哎呀，他把我家里弄了好漂亮，好漂亮，扫得干干净净的。我家里花花草草，我本来就拿出去，我一当楼主啊你了。结果那天他又给我搬进来，比原先的色漂亮、亮丽，这样感恩本尊，谢谢本体。啊，还有一次，哎，你说你病痛很痛的时候，就感恩本体，啊，你痛的感恩本体哦。我一定感恩，一定感恩。啊，我好了，到尾有好。好啊，好啊，好啊。好，你来讲。好了，感恩。感恩本体。好了，谢谢感恩。啊，有一次我也是在睡觉，哎，廖天福跟我讲，哎，你睡醒了？我说，哎，醒了，哦，我还没睡觉哎、欸，我说你干嘛？说，跑到加拿大去，我要去看万年冰河。他讲，我说你做什么？他说做那个鸟啊，大鹏鸟，做个鸟。我说去啊，他说哎去了，就哎两个人又去了，结果哦，本体思想一想说，哎呀。这些本协会的人啊，没有脱落的人，他们一道去吧。啊，那个鸟，一个人一只鸟就飞了去，就这样飞了，飞到加拿大去。啊，旁边无望无际，白鹤也在那边飞呀、啊、飞呀、啊、飞呀、啊、飞的。啊，感恩。回到那个叫什么？那个叫什么？很多，就那个山的时候，那个冰啊，我以前有去过，去年前年去过哈、啊。就那个树啊，那个冰啊，结了一根都是白，从底到它的根，每根都是结冰了。我好欢喜，我说哎呀，我终于又回来了，这次不用买飞机票了，真好，感恩本尊，谢谢本体啊。以前我常讲，你本体如果显花，尤其有六相，因为廖天福跟他太太都有六相。所以瞬间可以出离，比如你想去加拿大，他有去过，也可以去去过的地方，视觉就完全一样哦。第二天你可以变成大鹏鸟哦，鹤都可以，你遨游时空，和真的完全一样哦。这个没有所谓真假哦，就你本体出来了，怎么会假？人做不到，本体就能做到，哎，变成在加拿大的虚空遨游，这都可能，这叫出离。处理这像庄子的逍遥游，他变大鹏鸟，一拍九万里，哦，那很过瘾的，整个天地任他遨游，要有六相才可能这样。庄子逍遥游就写得很清楚，当然那些经典都做参考。廖天福有六相的，所以他当下就极乐世界，就像他太太刚才讲的，哦，一下都睡在极乐世界，都随时极乐世界。刚才讲啊，所谓世界、机会世界、市民世界，随时你可以听买当变世界，哎，一底下都实现出来啊。你心的境界到遐，就等于不会摸绝境。你句话，心静火土静，心静会记我去重复。即句正为摸绝境的重点，也是你求道的重学道啦，要讲求道的重点。即句常来讲，心静与静是一切拢没有烦恼，无分别，无执着，不是安静，不是夜阑人静啊，静静静，迄个静哦。
心境的清净无染的时啊，不透的天出来，是看你的心境到什么程度，不是讲真正飞去极乐世界。第二天有六相出来，就是清净心流露出来啊，清净流露出来的心境，伊就现极乐世界火土境。而当时伊的门城、伊的客厅、伊的房间再乱，也会变成极乐世界。意思是心境火土境，啊，是对你心变出来，是心咧做出来。这个你个引用陶立天慈地品讲的哦，三界为心，三界为心，一心生万法，一心心做出来。所以这个世界、这个相、这个现象，心做出来，拢取代你这种必经的。所以当下就是极乐世界。廖天宇他无意中实现出来，等我在极乐世界中，极乐世界有孔雀、有嘉陵鸟什么啊？廖天宇可以变鸟遨游加拿大。它组合成和它本体的一种交往，非常过瘾的，哎，真正的逍遥游啊，哎，这堂课有哪行的？这堂课，好，来来来，嗯，感恩本尊，今天非常的高兴，机会非常的难得，在这里聆听本尊的这个教示，非常的好。刚刚本尊讲的维摩诘的境界一一的出现，像三万，再讲你就有对三万二千四十座全部出来了，菩萨座上面现在都没有消失。哦，你是以前没有，现在有吗？以前这个没有这样子，像今天这么以前零零碎碎，零碎对，偶然对，现在比较平稳，对，比较平稳。那三万四，应该是一起收拾啊，对对对，砍六的对，弄个砍六，对对对，砍六，还有佛在周围环绕，在听本尊开示。刚刚讲白老，白老出现的时候，他拿个佛尘，对不对？他右手拿个鱼竿，后来他鱼竿上的一条线一拉一甩过来，一条鱼飞过来了，把鱼接住了。捏住啊，鱼还在动哎，叮当，而且还有质感，和真的鱼一样。对对对对这就是维摩诘啊。哎，对，一高供，哥李金根给我免啊，李金根，今把本尊开始，哎，之后哦，不错哦，你要好好听哦，那个。我姜子牙见你这样讲。哎，要不断条鱼啦，一尾鱼啦。后来我提起我，我可不要乱乱乱捅。他后来我就说，哎，我你要不要走？他不要，那我弄鱼缸给你在里面游，好不好？好，我放弄个鱼缸，把它放里面游。啊，学来学去，学来学去可以了哈，现在还在。那另外呢，刚刚那个谁，凤台也讲下雨，我感到雨下下来，有质感哦，哇，地上都湿的，每个都淋得湿湿的，哇，毛衣都重起来了，那啦，他讲有光出来，我那边后面也有光了哈，实在是非常过瘾了。然后后来还有一个什么境界，我想想看，也想不起来了，反正今天这个非常的高兴。还有，我一直看那个前面那个照片呢，眉心方方照片。那个你们的那个光照出来啊，有质感哦，一颗一颗的几条背过来，那你就送哎，好，非常非常好，哎，后来无意中看到龙啊，一对一对的从那飞过去，哇，这龙干什么？我一想念头一转，上面坐了我们同修，你不会的，在旅游去哪里不知道。啊，那反正今天这个感觉是非常的好，又看到本尊无数的分身拍过去，哇，挖这里，对对对。这叫奔然大开，奔然，奔然大开。有的人一抓都无，一抓带动了无，忽然间拔过船啊，杨振才听了。感恩本尊。后来我给看自己有分身也出去，嘿，安尼啦，不一个用。感谢，反正感恩本尊，非常感恩。恭喜你了，奔然大开。谢谢谢谢。你这，谢谢。好，请坐。谢谢本体。你只要当场讲，你当场别人讲，你看到像，人家讲语言，你看一下，那以后就稳定了。随时想要有就有了，比如说你现在想看到杯子，基本上有，然后哦，就这样就是稳定了。刚开始还不习惯，偶然这样，偶然没有，事实上不稳定，起码你得开始稳定了。所以来有时候喝茶就这个优点，所以讲看的就很过瘾了哈。你讲的做送我拢讲一个大四个叉叉啦。感恩本尊，谢谢本体。哦，就这样。恭喜大家，谢谢谢谢。我拢没工作送，我拢一个大四个叉叉。所以也更改跟维摩诘，三世尧过去世的人，多少时代了，怎么会到现在钓鱼给你摸呢？释迦好像三世十方，过去世、现在是未来是，他也可以融入。三世尧那一条鱼你摸得到，就是三世十方，他们释迦为华严经是讲融入，我时间空间限制。啊，你意思要表达什么？不是怪样子，是色即空，空即色。它超越时空，超越时间，超越语言，超越你的观念。你的观念怎么讲？过去怎么能摸得到？过去偏偏你能摸得到，鱼就是鱼，还会活的，还会跳的。有时候还会给你刺到呢，刺不会痛，刺有时候要体会痛，因为本体显现都不会伤害到你。但是你要尝试一下，一样会有痛的感觉。鱼是色嘛，色是物质嘛，但是也是空性，
啊，你摸，哎，有物质啊，也是空性啊。寒叫色即空，空即色，空不异色，色不异空，拢相像。鱼就是一样啊，钓竿也一样啊，钓竿那个绳子一样啊，哎，所以这《心经》250几个字非常好，一直所以能表达这诸法实相，这鱼也是诸法实相。《大般若经》有600卷，600卷说成一本《金刚经》，《金刚经》再浓缩浓缩成《心经》250几字，250几字就讲诸法实相五蕴皆空，这种空性。《金经》重点的故事不异空，空不异色，就在表达这個。你有本体显化，一显出来，万法万物，鱼也好，姜子牙，他姜子牙也可以握手，他那条胡子什么你都可以摸得很清楚，包括鱼什么都很清楚。所以你现在有这么一项摸到鱼了，什么你可以摸得到，天地万物，讲到加拿大，讲到纽约港市，大陆长城都可以摸得到，因为鱼超越时空，现在都可以摸得到了，过去是。也可以的，时空现在到现在问题，所以你摸台姜子牙那条也是一个大学问，也是心法的一种最大突破，表达出你自信的见解，无意中流露出来。你没有去修，所以这个证明哦，无意中每个人都可以显露。蛮改佛法，讲讲弄成飞起，讲讲好像高难度，其实就是本体流露啊，你能掌握住本体，让它流露进入涅槃，然后展现你的永恒出来。这简单的讲啊，这复杂的去遐解庙实在麻烦。嗯，来，感恩本尊，感恩本体。我今天赞誉就是，实体的本尊讲说实体。我真的已经有体验到，就有一天我人不太舒服，坐在椅子上是没有睡，就坐着休息，就有一杯里面有东西是黑色的，那杯子也是黑色的，就靠近我嘴巴，一个声音就叫我你喝下去啊，我就喝了，喝了呢就是像白开水这样没有味道，那喝了那真的就是跟我们在喝水一样，就是不用手去拿，就直接这样倒进去，我就把它停一停，它那个液体的它还会这样炖起来这样子。那我喝完了以后我心里就想，我平常想要演练的时候都没有，那现在出来了，那我就带动看看。那我喝完了，我就说，本体，我是不是可以再喝？我想喝一杯绿茶，可以不可以让我再喝一杯绿茶？他马上就献了一杯绿茶，那个杯子全部都是绿，翠绿的，好漂亮。啊，里面颜色就跟绿茶一样，那喝起来就很香，非常的香，很好喝。那喝完了呢，我又继续我说，那我再想喝一杯红茶，可以吗？那就马上又献了一个红色的杯子，里面就是红茶，啊，喝起来那个味道真的是很好喝，非常好喝，跟我们一般喝不到。感恩本尊。那还有一点就是说，我真正也体会到说，黑暗变光明。有一天，就是晚上的时候，大概有1-2点了，那我。灯都关了，就想躺下去睡了。哎，我心里想说，黑暗变光明，那我来试试看。我心里就这样子，哎呀，真的就慢慢，整个环境都亮起来，都像白天这样亮起来，很感恩本尊。还有有的就忘记了，继续。还有我带去我子女柯慧玲赞誉，他也实体的，他看了很多很多，他就想有一天他就想说，哎，小时候他很喜欢吃鸡腿，他心里这样想的时候就。前面就献了一大盘的鸡腿，他说大概有5公斤那么多，啊，他又想说，哎，我现在是出家人了，又吃鸡腿，
啊，不管他，本尊说可以超越，他就吃，啊，他就超越，他就说，啊，不要想那么多啊，他就把皮剥掉，皮剥掉啊，就一口一口一直吃，啊，吃吃吃，他就吃了好饱哦，他说还会打嗝，啊，真的吃饱了，啊，吃的手油油的，又到那个洗手间去洗手，他说完全都是实体的，他是没有在睡，清醒的。他可以真正体验到说本尊说可以自娱，他现象出来的时候他在看，啊，他后来他自己心里就想说，他自己等于是说他要做导演啊，自编啊，啊，真的那个现象就是他思想一动啊，那个现象出来就是跟他所想的一直在播，连续的一直在播啊，他真的真的乐在其中啊，他说他亲身体验到了，很感恩啊。他一直播，他上洗手间再回来的时候又继续这样子一直在播了两个多小时，很感恩本尊。一点就是他看那个夕阳日落的时候，就是那个夕阳就很大，像鼓那么大，就挂在那个快下山了啊，看过去就是海嘛，啊，那个海水就很平静。他就说：“哎，我走走看。”他就走在那个海面，就真的就这样子一直走，一直走，衣服也不会湿，也不会沉下去。那他思想就说：“哎，那我可以下去看看鱼，到海底去看看。”哎，真的，他就潜水下去了，他可以看看海底的世界。他说：“真的是，都是实体的。”那后来他就起来了，又在海面，啊，他思想就说：“哎，这些海水都化成结冰，啊，真的，整个海水就是跟那个冰块一样，整片都是硬的，都是冰。”他就继续的一直在观下去，他就说：“这个冰能变琉璃。”哦，他就看了，整个就是琉璃，很漂亮，很漂亮。啊，他就看到一个圆圆的莲花啦，啊，他刚看的时候就是本尊的分身站在莲花上面，哦，那莲花越转越快，越转越快，啊，后来转到有转有一下子，就本尊的分身消失了，就变他自己站在上面。哦，就转得好快好快，他穿的那个出家的衣服整个都飘起来，他说好漂亮，很好看啊，也是很过瘾啊。对呀，对呀，啊，他说转就转到极乐世界去，他就到了极乐世界。那到了极乐世界，那个地都是金地，有大大小小的，有的就像石头这样那么大，都是金块。那脚踩下去的话是软软的啦，然后double key这样子，他就看到阿弥陀佛。那阿弥陀佛跟我们一般现在雕刻的还是画像的都完全不一样，他那个整个全部都是金色的，那脸也是金，他那个金不是像我们一般看的那种，就是本尊所说的那个盐湖坛金，就是那个颜色。那再来就阿弥陀佛看了，就看了观世音菩萨，啊，然后再看了那个，大势至菩萨，哦，都非常的庄严呐，全部都是金色的。啊，来他看完，他就继续接下去就看到那个八功德水，啊，他说一个，一共有14个八功德池，啊，他就说，哎，我听阿姨讲说。也可以下去游泳啊，啊，他就下去，真的就是下去去游。他说水很清凉，很清凉。他就在那池里面就玩得很高兴啊，就是说他可以像外国在表演那种跳芭蕾舞了，什么都可以。他就玩得很高兴，又看到了七行树。那个七行树说非常的壮观，很大很高，可以这样看上去好像顶到天了这样子。
啊，那很翠绿啊，那个七行树，那个树上面它又有那个像渔网这样一层一层，说有七层的渔网，还有那个光珠啊，就一颗一颗都结在那个网上面，它非常的漂亮，很漂亮，很庄严。嗯，好多，看好多。啊，他还有说跟看到分身在跳舞，好，看到分身在跳舞是还没跳舞，还是自己底下在跳？他是起先就是分身在跳舞，他说：“那我也超越一下嘛，我也来跳，好，安就跟分身一起跳。”他说他跳得乱七八糟，分身跳得非常好。他说分身跳的舞步很好很好。啊，他不会，他跳得不好嘛。分身就教他，就在那里跳啊跳啊，都跳得非常高兴啊。他说啊，真的，他说他不会形容了，不会形容，真的是太好了。分身如果有出现，就会变化无穷哦，会生很多分身哦。哦，对对对对，分身出现不会单独出现吗？对，鬼怪哦。对对对对，他对有他有讲，还有后来他自己也分身分无数亿啦，千百亿，能达到亿了哈。对对对，他说一位一位这样连续的一直出去，布满虚空，全部都是，啊，全部都是金色的，好。啊，还有一点就是说他有看到裸体的，看到裸体就是像裸体啊，他自己看他自己裸体，他就他有肉身思想，他说哎，我是出家人啊，怎么我会看这个？啊，就停顿一下啊，结果又继续的，就是慢慢的整个裸体的给他看，他本体有告诉他说，他说本体有一个声音跟他讲说，你现在开始演了，就是这样，他只听一句说，你现在开始演了，这样子，展现出来了，好，来，我该睡了，那这个内容哦。一样不要执着于这个内容，这个都是寡性在流露，它产生种种的变化，而透过它这个，因为它侄子是出家人，出家人他是根据这个观无量寿现在观想，所以有观落日啦，观海啦，观海底啦，观海成冰啦，观无量寿现有观冰，观成琉璃哦，他是照这个观，然后观到极乐世界，观到阿弥陀佛大势至。以及观世音菩萨，他自家人跟照经典在观想，结果都出现。那释迦牟尼不是告诉韦提希夫人，那以后众生能观落入观尘，观什么观尘，必定得无生华忍，直至佛道。他就照这个来观，结果他观成了，观想成就。他主题是观想成就，可是他内容变化无穷。而且他看到说，哎，分身会跳舞，你不要联想说我本尊去跳舞，我来讲哦。少年二十几岁也捌跳舞啦，三十多年也捌跳舞啊，拢有报纸报到拢直直跳起来。少年二十几岁在做船上，外国人做生意有做九年多呢，你不要以为我不会讲英文啦。对，你看拢用英文打字，拢里面签了合约呢，我拢做欧美船只啊，有影带我过来跳舞。那你佮看到正在跳舞，但佮联想我佮在跳舞，无三十几年捌跳啊。哦，所以。这整个给你加起来就是跟你蛮有分别执着，包括他是出家人，怎么赤裸的游泳啊，什么我跟你说啊，你要六项大家很境界很高的人，因为法界有为法，无为法，非无为法，有各种内容千变万化，但是你得要记得行中道，就是蛮执着分别，哎，我出家人怎么给我赤裸裸，哎，分身怎么会去跳，哎，他给你在训练，哎，在你镜像中渐渐的超越自己，不要分别执着。针对本体讲的就是自真、自善、自美，大家表达中道。因为你要给哎，怎么这样？怎么呢？那镜像它在导引你，不要执着分别，是在叫你弃恶空、弃法空，甚至于极乐世界，甚至于你演的
冰地落日，这些属于法空，那你的观念也进去了，他这些战力都含有人空法空，要你去人空法空。但他说的人空就是色受想行识五蕴要空，法空就是地水火风。你看地水火风演变出来，冰地啦、游泳海水啦、鱼啦、落日啦、极乐世界，那种法，这个这些法也要空。这两个空的是还有分别执着，拢家己内底。我来叫你认本体，本体一点拢对，拢真的拢对的。按伊显现，不断的流落，流落到表，你就真正达到解脱。伊用我咧个咧导引，你来看这气分别执着。所以用分身跳，用那赤裸，这个在人的观念，哎呦，这怎么可以？怎么那么人的观念所谓好的，真的就是，每天去图书馆念书，每天去，端端正正的，每天讲为国家、为民族、为啥，那才是假的，不要啦，喊喊嘛。你心只要流露出来，伊是要让你叫你全部去在讲，嘿，也不一定，嘿就是好，也不一定就是歹。就好像你养两个小孩。一个一日敢唔敢订足啊？佚佗唔达济，可是考试伊拢一百分。一个是敢好，但是看一本册好。啊，因妈妈爸爸赞美到哦，那个二儿子哦，很用功啊，每天读书，每天捧着书，晚上两点都起来念书，很认真。我考试拢零分，安哪一个好？我是啪啪照，行万里路，胜读万卷书。我人人生哦，这样有得有得有得吼，我做人生读册读第一名的，结果靠成绩完这啪啪照，佚佗迄个咧。一行万里路，经验就是知识，读册也是。所以孔子讲：“行万里路，胜读万卷书。”啊，茫执着讲行万里路啊，袂使讲啊，我无爱读册啊，来行万里路，来走路流浪，啊，毋是这意思。看你的世界安怎，你就顺势而行。人生的路在行在行期间，拄着做一挫折不如意的时候，你想到本体，把本体的体性流露出来，融入你生活间，使它自真自善自美的生活，迄就是达到的目标。遇到苦恼，千万不要绝望、颓废，甚至自杀，绝对不可以。自杀力到五，第八意识你没有自杀掉，所以千万不能自杀。一样，尽量找本体，说不定奇迹式的转变。忽然间，哦，忽然发现，哦，好个再无自杀，忽然间变个做比人更加幸福快乐。有人为情、为爱来自杀，哦，迄种做无惨。开始有些年轻人痴迷，明明他女朋友，他女朋友不喜欢他，他就要自杀。啊，这样那个他有六色就变一个很漂亮的，比他更漂亮。你得看你的女朋友那搞嘞。哦，对啊，就像释迦啊变给蓝陀看的啊，蓝陀他的太太漂亮，印度的第一美女，其他当老婆。可是释迦啊看出他的根基可以成阿罗汉，鼓励他出家。以前是流行出家，可是蓝陀不要，我抓一个水波，我要出家。啊，释迦一定要他出家。所以释迦变五百天女让他看，哇，他这个好漂亮！有的人看了荧幕，那搞嘞。哦，所以这样鼓励他用这种方便说。所以人生都有挫折，你属于本体的事，不要绝望。啊，你也觉得本体，就是咧了除苦恼，离苦得乐，迄、那个乐你体会作为战力哦，一个大四个叉叉，就是快乐、法乐、当受法乐。当乐化身，这个意思，人间的一切快乐都是空性，都是暂时的。所以你要追求永恒，追求大乐。命中讲的大乐就是永恒不退的，叫做大乐。那个常尽我乐，那个乐，那个乐，十大波罗蜜、智波罗蜜叫智受用的法乐。智波罗蜜哦，最广的波罗蜜哦，你得要对修改第一改智戒，才会当去到要。但那面直接对本体的法性起作用。这堂课要那个听您站立啊。